大家好，我是斯凡克。今天我们一起学习一下怎么做一个德国的黑森林蛋糕。我们首先看看我们需要的材料有哪些。我们需要225克面粉、225克白糖、75克人造黄油、2勺泡打粉、5小包香草糖、25克食品淀粉、1刀尖肉桂粉、20克可可、切成丝的黑巧克力、350克欧洲酸樱桃、4勺樱桃白兰地、800克奶油、4个鸡蛋。我们的做法有5个步骤，第一个是准备馅料，第二个是揉面团，第三个是做我们的海绵蛋糕，第四个是把第1到第3步做的东西放在一起组成蛋糕，第5是装饰蛋糕。很简单吧？所以我们先做我们的第一步，我们需要的材料有350克欧洲酸樱桃、75克白糖、1小包食品淀粉、3勺樱桃白兰地、800克奶油、4小包香草糖。在德国我们有特别专门做蛋糕的淀粉，叫 Tortenguss， 有红色的也有白色的。现在我们准备那个馅料，我们需要我们的酸樱桃，然后厨房筛锅，但是首先我们要准备一下我们的水淀粉。水淀粉需要一点水，然后那个红色的叫 Tortenguss， 1小包有12克，加这个漂亮的颜色啊！好，所以可以看这样的颜色。现在我们用我们的这个厨房筛，把我们的欧洲酸樱桃都放在厨房筛里，把这个樱桃水和樱桃分开。放在这里，加热，所以最高的热度。现在我们开始把那个放在樱桃水里，然后同时搅一搅，然后把热度小一点。现在加我们的樱桃，另外一个厨具搅一搅，还有加我们的白糖75克。现在可以关，然后我们可以用樱桃白兰地3勺，1，差不多2，3，好，差不多吧啊，是适量中国的方法。然后我们搅一搅，然后让馅料冷却。现在还是非常液体的，所以还是很热。冷却后就变硬一点。好，第二步是我们揉面团。我们需要的材料有125克面粉、10克可可、1刀尖泡打粉、50克白糖、1小包香草糖、1勺樱桃白兰地、75克人造黄油。然后我们把那个面粉和所有的别的材料都放在一样的碗里，继续搅一搅，就有我们的面团。然后那个面团我们放在烤盘里，然后放在烤箱里烤15分钟，烤箱的热度160度。我们把这个面粉放在碗里，然后我们加我们的可可、人造黄油、白糖、香草糖、泡打粉，然后1勺樱桃白兰地，然后我们用这样的厨具搅一搅，然后我们可以揉一揉，看起来好像红豆馅料，应该也好吃吧？放在月饼里，可可月饼。好的，我们揉完了我们的揉面团。应该看起来这样是一个小球吧，
有可可的味道。好了，现在我们来准备一下我们的烤盘，应该把一点黄油放在上面，然后我们把我们的肉面团放在烤盘上，然后就可以放在烤箱里。和上次做我们的苹果蛋糕一样，我们用这样的烤盘，还有在这里。现在我们把我们的肉面团放在烤盘上，什么地方应该都有。好了，这就是我们的肉面团，我觉得很好。肉面团放在烤箱里，差不多是5分钟，热度160度。Nee, du sabotierst mich heute ganz schön. Machst das extra. 15分钟后可以拿出。现在我们让蛋糕破坏了。哎呀！打开这个，好。现在很小心。好，差不多吧，不是特别专业的，但是我还是比较满意。好，那这就是我们的最下面的蛋糕的部分，但是你们应该注意一下，冷却后就很快变硬的，然后非常容易可以破坏，所以它还是弱弱的比较好，可以拿出。然后下一步是做我们的海绵蛋糕，我们需要的材料有4个鸡蛋、100克白糖、1小包香草糖、100克面粉、半勺泡打粉、25克食品淀粉、10克可可、1刀尖肉桂粉，所以听起来不是特别难啊，我们试一试吧。我们首先把我们的鸡蛋放在碗里，搅成泡沫状的，然后我们把别的材料都放在里面，继续搅一搅。然后我们可以把我们的海绵蛋糕放在烤箱里，热度160度，差不多30分钟后可以拿出让它冷却。我们首先把我们的鸡蛋都放在碗里，我们搅一搅。香草糖、白糖，然后可以加面粉，慢慢的加，可以加泡打粉，一般是半勺吧，应该是差不多，适量吧。食品淀粉。这就是我们的海绵蛋糕的面团，可能好像巧克力一样，非常液体的，可以喝吧。现在我们再次用我们的烤盘，还有这样的羊皮纸放在下面，这样关。现在我们把这个巧克力一样的东西放在里面，海绵蛋糕放在冰箱里，差不多30分钟，热度160度。看起来已经差不多吧，还没到25分钟，和做苹果的蛋糕一样，可以试一试。它真的已经烤好了，所以我们可以拿出。我们要让那个应该就这样吧，还有打开这个模具。好的，蛋糕几分钟冷却后，我们可以让它翻过来，是这样子的。我
放过来。现在可以把这个模具拿出这个羊皮纸。现在我们继续让它冷却。好的，我们现在把我们的蛋糕切成两部分，上面和下面部分，所以你们在中间切。哇，我觉得很成功。所以现在我们可以修改这个，我们剪这个头发，然后把它放在这里。现在我们把我们的三部分的做的东西都放在一起组成蛋糕，然后我们有这个东西，一个蛋糕圈，我不知道，但是我们把这个放在这里。现在我们把我们以前做的馅料放在上面，现在让它什么地方都有。好，差不多吧。好了，现在我们可以做我们的奶油。现在可以放在上面，让什么地方都有。然后我们应该用这个吧，然后放在上面。现在我们再一次来把奶油放在上面，然后你们可以用一把刀。现在我们把第三层在上面。差不多吧。好，现在有一个比较难的一部分，我们现在开始装饰，放在上面。好，现在我可以用一把刀，蛋糕什么地方都有奶油。好，那我们用这个东西，然后把奶油放在旁边。所以所有的这个小洞应该都有奶油，所以看不见。好了，好，现在我们有这个帽子，这个东西为了装饰那个蛋糕，看起来这样，在上面有一个这样的东西，让奶油变更漂亮。我给你们看，现在我把那个奶油放在里面。我现在上面装饰一下，超级漂亮啊！Good 呢？好，现在我继续。好，德语叫 Rosette。好，不是特别漂亮，但是差不多。现在我们用这个切成色黑巧克力，就是这个样子。然后我们开始把它们放在上面吧，小心的摇一摇。再一下可以用这个东西，然后让这个都放在旁边的装饰。最后一步是把我们的一些小樱桃放在上面。好的，这就是我们今天做的黑森林蛋糕。我们需要的黑森林蛋糕的特点，我们的蛋糕都有。我们有切成色黑巧克力，我们有欧洲酸樱桃，我们有2种面团，我们有奶油，还有我们有樱桃白兰地。所以这样可以算是一个地道的黑森林蛋糕，可以代表德国文化。好的，我来尝一下，有点害怕。我们在中间开始，你们看看，有点危险。喂，看起来不错啊，这个已经可以算是一个成功。我来尝一下。
真的很好，非常好吃，我没想到。好的，先到这里吧，我们下次再见。如果你们觉得这个视频有意思，欢迎你们关注、分享或者评论。